冬香龙，春日腿长两尺九；西香龙，柳月腿长三尺一；冬香龙，春日胸围三尺；西香龙，柳月胸围三尺五；春日脸长四寸七，柳月脸长四寸六，身形相比柳月胜出。为首方，三拳苦臂，花球在谁手上，谁就是花魁。这回我可不会让你了，那得看妹妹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世人皆看洛阳繁盛，却无人知晓洛阳下的罪恶之城不良井，犹如地狱。你如果能抢到鬼牌，就能见到鬼王。问他一个问题，拜托你了。你想见他？是。
帮我送个东西。老板，老板，没有人啊！是鬼王派你来的吗？嗯。哎呀，死鬼！别闹了。有新客来了，把手伸过来，让我看看你还有多少阳寿啊！啊，我就不用了，你们忙你们的，我就先走了。死鬼！你不是说只给人家看手相的吗？好好，我来给你看手相啊！来吧，我来给你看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等等我，太夸张了！小姐，看看这个，他的化妆水液了，来一个吗？全部都检查好了。嗯，今晚过节，你们可要打起精神来啊。诺。青青，今天生辰，我先走了。大人，帮我把这个给青青。嗯。全部都跟我来。诺诺。
你受委屈了。你就算能救得出监牢，也逃不出这洛阳城。那你让我看着我爹去死吗？鬼王现身，惊动了整个洛阳。陛下亲自入庙祈福，下旨降罪，皆是安抚民心。如今距离死刑还有十二时辰，只有在十二时辰之内找出真相，才能救赵大人。那还在等什么？我现在就去找。青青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们还在整理线索，尚未有头绪。我爹是被冤枉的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他出去。我曾听爹说，在地下不良井有一个人叫万事通，相传他知晓天地，无所不能。我去找他。那个地方有没有，连朝廷都不知道。只是传闻入口在宅分之内，只许进，不许出。就算真的有，里面也是鱼龙混杂，危险重重。青青，你听我跟你说，青青。我跟你们说，地面上好多好多人，我都挤不进去。还有他们的衣服可好看了，五颜六色的，都是绸缎织锦，一看就可贵了。尝尝。哎，还有那房子又高又大，就跟书里说的海市蜃楼一模一样。还有天空，天空一望无际，好像永远都看不到尽头一样。地上好多小吃。叔叔叔叔，都有什么好吃的？大包子、大烧饼、酱牛肉、酱肘子。可香了！还有那个叫糖葫芦，甜不甜？那你咋上去的呀？我从坟堆出来，就到了棺材铺，又从棺材铺到了街市。你们猜怎么着？我看到了。鬼王，鬼王在地上，鬼王也在地上。只见那鬼王拍身而起，用他硕大的手指指向众人。无知的蝼蚁，胆敢去鬼神？什么样子？鬼王要见你。蠢的人烧毁了我的神像，他们需要付出代价。从今天起，你可以自由出入地下，为我做更多的事。吾以生魂奉鬼王。哎呀，你怎么又在外面坐了？我跟小骗子一直在到处找你，来，把这药喝了吧，啊！爹，我不能喝药了，再喝不行了。你过来，你给我过来，你知道吗？爹试了100多种配方，终于找到治你病的法子了。爹，我是不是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不能吃药，不能吃药，你怎么不听呢？你死了怎么办？只要能治好我女儿的病，就算搭上我这条老命。也值了。这就乖了嘛。你笨豆为了冰糖葫芦耶。发什么愣呢？我们走吧。你在下面真的看到我爹了？真的呀。那他咋死的？鬼王说我这次只能问一个问题，不过你放心，我现在替他办事情，说不定等我们再有一次机会，我一定能找到师傅的。没白疼你啊，就相信我吧。天生十个过千万，相学上称之为神文，所谓大难不死必有后福，放心，是绝对不会有危险的。嗨，我爹还说自己是长寿命呢，还不是年过花甲人没了。你就得凡事多加小心，留个心眼儿。哎呀，我聪明着呢，更何况你不是给我开坛祈福了吗？
有你在啊，我们一定会百事顺意。那我走了啊。嗯，姐，记得我的冰糖葫芦，还有我的冰糖葫芦。你可别想我了啊！来，不就当你死掉了？我要是死了，也是想你想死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王公子啊！哎，干嘛的？要钱？不是、啊。哎，我钱袋没了。姐姐，我现在可要叫你花魁姐姐了吧？真是恭喜啊！谢谢妹妹的关心，我实至名归。亲手把这个交给刘月啊。好。柳玉射中了谁，今儿晚上就归谁。着火了，那就去救火，急什么？是人着火了。大人，他和沈婆的死状是一样的，你可亲眼所见，在场的人都看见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哎，你干嘛？他死可跟我没关系啊！我当然知道跟你没关系，跟我走。放手！哎，你是不是怀疑这些人的死跟鬼王有关系？你说什么？你打扮成这样，是想潜伏进地下，暗中调查？你有病吧？我饿了，我要去吃面。我跟你一起。哎，等等我，干嘛去？都跟你说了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认识你。我就知道你生我气了，你听我解释。等等我，等等我，我知道你怪我。昨晚赵大人走的时候叮嘱我，千万别出事儿，可还是出了这么大的乱子。我心里真的很自责，你不想留我也是应该的。我答应你，十二时辰之内，我一定找出真相。你先答应我，你别跟着我。
古两角那地方有多危险，你不知道，藏污纳垢，天天活人与死人睡在一起，他们长期都不洗澡，身上一股骚臭。真的，我听别人说的，把我恶心坏了，回家三天没吃下饭，给我都饿瘦了。我又没说你。你以为住在地上那就是人上人？身上都是像的吗？看你穿的人模狗样，你还不如街边乞丐。大人，给点钱吧，我两天没吃饭了。大人，老伯，我想向您打听一个人。你有钱吗？你想打听谁？万事通。小骗子！你没病吧？啊，你师父不都已经死了吗？又吃了百事通给你的食言幽丸，啊！说话！百事通在哪？你赶紧回去看病去吧。走。百事通在吗？你回来了，快进来，快快快快！猜一猜我今天给你算命结果如何？大吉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顺利？你也认识我？啊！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放下我！放开我！快放我下来！你今天大吉，别伤了运势。放开我！我来。
哎，小骗子，你串通小鬼抢了原本属于我的鬼牌，这事怎么算呢？抢鬼牌无规则，各凭本事，这可是鬼王定的。那好，我就让鬼王知道谁才是真本事。上。我说的鬼王在哪儿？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你是不是有病？有病就去治，不要来烦我。我现在这样，身上味也对了。可以跟你一起混进不良井了吧？今天胃口不错呀。元儿，再来两碗。小子挺有钱啊，真的。哎，百事通，去哪儿啊？前面。一会儿去我家啊。啊。就前面了，不远。就那儿。你斗拳法怎么练出来的？你也教教我呗。走了走了，别发呆啊！怎么还没到？你都带我转了这么久了。啊，我记得就是这儿啊，是这儿还是这儿来着？太久没去，我有点忘了。哎呦，我知道啊，鬼王洞在哪儿，我们都知道。这不是太久没去，有点忘了吗？哎，家里有地图，我们回去拿地图吧。你有觉得今天他真的特别奇怪，好像变了一个人。我跟你说，给我站住！鬼王究竟在哪儿？我家到了，这个找地图就能找到鬼王了。地图在左手边柜子里。嗯，对对对。糟了，他不是小骗子，我就说有问题吧，我哪是什么看地图的人。在搞什么鬼？根本就没有什么所谓的地图。妈呀！我独眼龙，八岁出来混，有人敢打我吗？没有。我现在吃亏挨打了，必须把他们找到，打死他们。
砍死他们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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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是听我爹说的，小骗子并非出生在不良井，而是我爹从外面捡回来的。我爹之所以不让我与你说，是怕泄露你的身世。我怎么不知道？师父是什么时候跟你说的？大概在你出生那年，我爹说捡到你的那天，街上一个人都没有。杀了王成富，赏黄金十两。追！原来师父一直都在骗我。我爹娘并非重病身亡，我也不是这里的。哎呀，那你可知道王成富是谁？你如果是意外跌落到这里，你们俩会不会是失散多年的双胞胎？如果想要弄清楚这个事情，只能去问我爹。可是这不良井只许进不许出，我们该怎么出去？哎，咱俩长得一样，鬼差会把你当成我。对，你可自行出入这里。然后你，我要出去，鬼王让我押送货物。出去吧。看来是有结果了。赵大人，天命如此，你就认命吧。带赵大人去哪儿？上头有令，即刻送斩。不是时辰还未到吗？那么着急做什么？皇帝急召，明早出街。赵大人，你等不到天明了，想必是用赵大人的人头安抚百姓。快点！
是来劫囚的，还是来抓囚的？我抓，现在就抓！站住！那边，快点跟上！大人，追！大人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事吧？这腰，快扶着我点。来，我扶您，大人。你们快去追！是，是。追！快点，快！这边，跟上，冲冲冲！爹，坚持住！白石头。石头，我们被通缉了。这儿啊，是活人的地狱，死人的天堂，没人能逃，放心吧。你回来了，你怎么长得跟我女儿一样？大人，没人。哎，知道这是什么地儿吗？这家发生灭门惨案以后，十多年来一直无人居住。知道为什么？在这里看见了鬼。小心沾染上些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啊。走，去别的地方看看。是是是是。像。真是太像了。爹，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我也并非你亲生。那天后半夜下起了雨，我听见敲门声。你们是惨遭灭门的亲姐妹。我是说，要不我们顺着这个线索查下去。当务之急是要先找到鬼王，证明爹的清白。至于身世，日后再打探吧。嗯。哎，那接着住这儿呗，大家都是自家人。小骗子姐妹就是我姐妹，包吃包住。来，贴这边。真是可惜了，赵大人可真是个好官呢。洛阳，洛阳城里，洛阳人惹怒鬼王，把命丧。十二时辰夜雁声，快跑，快跑，快快跑！看谁抓到谁先生。哎，哪儿来的这帮小孩啊？出去！快点，出去，出去！出去！哎，我听说啊，惹怒了鬼王，洛阳城每隔十二个时辰会烧死一人，你信吗？我可不信。应该是真的吧？反正我听说啊，在南市口烧了神婆，啊，这春香坊的柳月也被烧死了，这可是好多人都看到了。我可没看见，我不相信。
这年头怎么会有鬼呢？啊，我倒想见识一下什么是鬼。啊，切！啊！自然了，自然了，自然！没事，有命，有命，有命！门下近日频发百姓自然，人心惶恐，今日亥时陛下亲临南市安抚民心。我见到杨同学，你应该很熟悉。这是哪里捡到的？在提头像自然的地方。找什么呢？我这里是男人寻欢作乐的地方，除了找女人，就是女人来找他们的男人。如果找别的东西，说文又转，有衙门。这是你的吗？哎，你怎么知道是我的？我有一个羊扣，刚好可以和这个阴扣扣在一起，我想这应该是你的。啊，真的呀？我说怎么一直都没有找到，原来是被你捡到了。你在货仓没有找到，就想起上次来过春香坊，这两个地方都有人自然，是不是跟你有关？你有事情瞒着大家？我没有。春香坊柳月自然你在场，剃头匠自然你也在场，你为什么要替鬼王做事情？整个地下都只能听命于鬼王，唯一通往上面的路都有鬼差把守，很多地下的人一辈子都没有出来过。如果我不为鬼王做事情，他就会杀了我，我就救不了死去的师父了。你怎么这么无知？死去的人怎么可能救活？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鬼王，你是被骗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就是无知，就是蠢。我不像你，永远生活在地上那么高高在上，还做了姬无畏的女儿。你，所有人勿动，今午未办案，都给我仔细检查。闸门能带了，快跟我走。前日驱鬼节，惹怒鬼王，鬼王怒火冲天，导致洛阳城不断有百姓引火自焚，此乃天火。不过不想被天火烧死，需饮东海圣水方可化解。圣水克天火，还望法师赐水。这圣水肯定有问题。
我们也取一些回去带给他吃的。如果水有问题，又有这么多百姓被骗，那事情可就严重了。别发愁，放心吧，没有什么事是百事通解决不了的。这是什么花？双色堇，去个节时不是见过吗？是吗？我在洛阳城还从未见过。别再丢了。雨娇，过来看一下。我父亲书中有记载，这是有毒的药水，无色无味，极容易引起神经错乱。可有解药？有，就是麻烦。小鬼，把它们收集起来，制成药丸，越多越好。嗯。不行，我现在得赶紧上去，阻止更多的人受害。爹，您现在是通缉犯，上去会被抓的。而且这是地下城，有鬼兵把守，也不是说上就能上的嘛。
带着操控傀儡的人。啊，据说就是棺材铺老板。没有发现鬼差被我们打死了，现在我们赶紧出去吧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他现在不愿走，怎么劝都没用。要走了，再不走就没时间了。我爹已经不在，从小就是爹一个人把我拉扯大，我一直只有他，他也只有我。他说我们的生日是同一天，所以每年生辰我们都是一起度过的。他骗我，我完全理解你的心情。我从小就生活在地下，从来就没有去过外面的世界，也是师父把我抚养长大。可是我有百事通，我还有小鬼，我在这里特别幸福，特别快乐。你现在也有我了，我就是世界上的另外一个你，我会一直一直陪着你的。青青，我们现在要振作起来，只有早日查明真相，才能告慰赵大人在天之灵。是啊，而且我们查出圣水有毒就被追杀，我爹记载圣水就失踪了，这里面一定有关联。我跟你们一块儿去。一直以来爹最担心的就是洛阳百姓的安危，现在他走了，我一定要完成他的心愿。对嘛，而且小骗子姐妹就是我姐妹啊，我们一起。嗯，小骗子，猪猪你是见过的，那么棺材铺一定就有问题，我们现在就去那里找线索。嗯，好。老公。
这些教室的头盖骨都有碎裂的痕迹，骨质上也出现蓝红色的斑点，说明他们是先遭人重击，导致颅内出血，死亡后才被人焚烧。谁画的？居然画得这么全！这些地图上的奇怪标记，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含义？这些分别是神婆、花魁、地图讲自然的地方。这些动物头像都是什么意思？对应的是自然的时辰。奶狮口的狗是戌时，春香坊的羊是未时，剃头匠的猴是申时。这轿子是什么意思？天将降雨，未免龙体受寒，还是尽早回宫吧。发生何事？回陛下，有百姓突发癫疾。这些灯笼是什么意思？从南市到皇宫，是不是只有这四座桥？如果桥被毁了，皇帝就只能被困在南市，回不了朝了。我那天在这房间找完玉佩，就往桥下送去了猪头。猪头代表亥时，那不就是现在吗？我明白了。之前所有的自然都发生在南市，陛下为了安抚百姓，必然会去南市，然后炸毁回宫桥，这就是个阴谋。回陛下，回宫方向发生爆炸了，恐一时无法回宫。Yeah!
去地面，实则是释放信号，让我告诉神婆、花魁、剃头匠，分别按时行动。其实他们早就做好了隔热。师父曾经告诉过我，蜡垢可以短时间内隔绝火焰对人体的伤害。他们在皮肤上涂满蜡垢，再抹上一层酒精，用打火石瞬间点燃全身，然后落水。落水之后，便可以全身而退。而在水下，你们早就放置好了被烧焦的尸体，以此来完成金蝉脱壳。而那只白狐，应该就是棺材铺老板扮演的吧？我们在棺材铺发现了狐狸皮，侏儒老六在房顶扮演白狐，远远配合你演戏，以此来蒙骗所有百姓。正因为他们每个人都是自编自演，才会让我们所有人都看不清真相。他们在死后又出来杀人，以此来制造阴间的假象，装神弄鬼，反而让我怀疑，既然他们都是演戏，说明鬼王的力量并不存在。你之所以能够产生这么大的破坏效果，是因为提前早就安置好了炸药和引线，而我第一次见你也是中了幻术。你早说呀，我也不用那么辛苦了。你说我确信这是幻术，为什么找不到我的真身？是青青提醒我的，洛阳城中并无双色锦，但是他却出现在驱鬼节，我猜他的花香能够致幻。那么在地下，双色锦出现最多的地方就是真凶的藏身之处。干什么？你们想救洛阳城的人，我是绝不会让你去救他们的。地上的人与你们何干？为什么要帮他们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习得幻术，潜入地下做鬼王，为的就是向朝廷复仇。25年前，东瀛人向朝廷进贡了一本幻语录，只因记载了各种幻术，朝廷就把它定义为禁书，藏于白马寺。我便挑选了一名食客，让他把书给我拿回来。岂料东窗事发，皇帝诛我九族，我藏伏于地板下，这才逃过一劫。时刻泄密，我派人追杀，连夜带着妻儿逃离。你要杀的人是王成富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爹曾见石桥上一群刺客追杀一对夫妇，口中正是此名。办事不力，死有余辜。爹的书中对毒水有记载，你为了配方杀了他，将毒水说成圣水。你们扰乱了我的计划，我要让你们偿命！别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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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刀是为了我爹。我就是王成富的女儿。
厌他们，恨他们，觉得他们跟我们没有关系。但如果我们能救了皇帝，救了洛阳城的百姓，从今以后我们就能拿回属于我们的尊严，从此我们就可以告别暗无天日的生活。谁愿意跟我去？我去。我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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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。要想成为一名优秀的不良人，就必须有强健的身体，是蹲马步有基础啊。干嘛呢你？行了穷的。来给我。你家孩子你给我。你不用我跟你们说了多少回了，在我训练的时候别来捣乱，等你们长大了一个个都给你们训练成优秀的不良人。回去吧。隆重介绍，这位就是当初拯救了我们整个洛阳城的大英雄。姑娘，结婚了吗？第四的姻缘啊！走走，大家都快乐起来，一个一个来。我这儿的天啊，是最灵的。夫人一看面色红润，是祥瑞之兆，来年一定多子多福。多子多福。哇，你这也是上上签，上上大吉，财源滚滚。来来来，谁来看看？我跟你们说，当时兄弟特别开心。你看，不是要谢谢哥哥吗？哥哥来了，把东西给他。谢谢哥哥救了我，这些糕点送给你吃。不用谢。我叫四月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姐姐，我只知道我弟姓高，可是我没有名字。你虽然出生在黑暗的不良井，但却能心向着光明，是一名真正的男子汉。这样，以后你就叫秉烛，高秉烛。谢谢姐姐，我以后一定要做一个善良勇敢的人，惩奸除恶。Thank you.
you